并且呼吁叙利亚政府及反政府武装应该尊重记者的平民身份。而根据教科文组织统计，自今年2月以来，已经有11名媒体工作者在叙利亚进行遇害。接下来关心到的是，针对越南21号通过了越南海洋法，将中国的西沙群岛和南沙群岛包含在越南主权和管辖范围之内。华盛顿智库威尔逊国际学者中心亚洲项目的主管哈萨韦认为，这样的做法使得南海争端更加复杂，而美国也不会支持越南挑衅做法。哈萨韦21号表示，越南国会立法圈占南海的做法，使得南海问题更加复杂化，采取单边行动并不是可取的方式。